秋天一定要喝的3款黑豆水。脸上长斑、白头发多、爱掉发的，喝黑豆莲子枸杞水；眼睛干涩、用眼过度、火气大的，喝黑豆菊花水；脸干、嘴干、便干还咳的，喝黑豆山药雪梨小甜水。配方一定要记好了，我怕你后面找不到。黑豆30克，莲子10克，枸杞10克，红枣10克，手工红糖1块，干血旺了，脸上自然好看。黑豆20克，胎菊5克，枸杞10克，清肝明目，熬夜后就喝它。黑豆20克，梨干20克，山药20克，山药黑豆雪梨小甜水。秋燥内热自己退，养生壶煮15分钟左右，记住只喝水不吃豆。